Toyota RAV4 在很多很多很多年以前、曾经引进马来西亚市场贩售，但是之后呢，这款车就消失了，导致 Toyota 在本地市场一直缺少一款 C segment 的 SUV 去和像是 CRV 啊或者是 CSY 这样的车型竞争。而在经过了那么多年的等待之后啊， UMW Toyota 终于在他们的官方网站上面宣布，全新一代的 RAV4 即将引进马来西亚市场。那这款车啊，究竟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可以让人家那么期待呢？今天我们就带大家去看看这个全新的 RAV4 有什么特别的地方，让大家提早认识它。第五代的 Toyota RAV4 呢，其实在2018年已经在美国市场发布了。它和当时全部的 Toyota 车款一样，都是采用这个 TNGA 的平台打造。在这里我们先帮大家科普一下什么叫 TNGA。 其实 TNGA 不单单只是一个平台，它也是一个 Toyota 全新的生产模式。在这个生产模式下呢，未来 Toyota 新车开发速度会更快，然后成本会降低，安全配备也会提高，操控性也有提升等等，它有非常多的好处啊。所以这个 Toyota RAV4 之所以能让那么多人期待，其实就是因为这个 TNGA 平台的关系。另外呢，这个 TNGA 平台啊，也针对这个混合动力车款的电池摆放位置进行优化。我们可以看到 RAV4 的这个混合动力车款，虽然它的电池模组很大，但是基本上不会影响到车室内部的空间。我们看一下上一代的 Toyota Hybrid 车型啊，都是因为电池的关系啊，都会导致这个车室的空间啊，或者是车尾箱变小。可是 TNGA 平台并没有这个问题，所以呢，它完全就是为了 Hybrid 车款打造的。其实啊，在去年的年尾，我已经在日本体验过这个 RAV4 的试车，它的空间表现啊确实很出色，尤其是它的车尾箱啊，它和现在的 C segment 空间之王 CRV 相比，它完全都不会逊色，只是在这个车室的空间啊，它可能还是小了一点点。但是呢，如果你买这台车啊是为了家庭用途啊，我相信啊它的这个车室空间表现还有空间运用的灵活性啊，应该都可以满足大部分的这个家庭使用者的需求。接下来要讲的第二点就是引擎。我相信很多本地的消费者对这个 Toyota 的引擎会有一点点意见啊，因为在国外卖得很好的这个 Dynamic Force Engine 并没有引进马来西亚市场。而这个 RAV4 会采用什么引擎呢？我们其实去这个国外的网站看了一下，基本上国外网站的新一代 RAV4 都是采用 Dynamic Force Engine， 所以呢，马来西亚版应该也会继续采用这个引擎的。根据了解呢，马来西亚只会引进这个 2.0 自然进气还有 2.5 自然进气的版本， 2.5 的 Hybrid 暂时不会引进。在 2.0 的这个 Dynamic Force Engine 上面，它搭配的是这个 Direct Shift CVT 变速箱，最大马力是202 HP， 峰值扭力250 Nm。在自然进气引擎来说啊，这两具的引擎的动力都非常出色了，我相信对于大部分的马来西亚消费者来说啊，应该相当足够啦。另外啊，这个 RAV4 采用了和 Toyota Camry 一样的 TNGA GAK 平台打造。关于这个 Camry 的试驾影片，大家可以点击上方的小白点观看。 Camry 啊，在我们之前试驾的时候已经被它的这个出色的操控惊艳到了，因为以前的 Camry 啊就是一辆彻头彻尾的安哥车，就是很舒服，很简单开，然后没有什么个性。可是新一代的 Camry 因为采用了这个 TNGA 平台的关系啊，所以它的操控表现进步非常大，但是它又保留了这个舒适性，真的很让人惊讶。所以呢，我们相信这一个同样平台打造的 RAV4 也会有同一样出色的操控表现和舒适性。这一点或许就是为什么它在全世界那么好卖的原因。值得一提的是啊，这个 RAV4 是全世界最好卖的 SUV 哦。最后一点我们要讲的就是这个 RAV4 的安全配备。其实在现在的 Toyota 车款啊，安全配备已经是不需要担心的地方，像是 Vios 这样的车款啊，基本上它的安全配备已经是同级最佳了， RAV4 我们也不用担心啊。 Camry 跟这个 Corolla 已经有了 Toyota Safety Sense， RAV4 怎么可能没有？现在的疑问只是这个 RAV4 的 Toyota Safety Sense 呢，会不会是全车系标配，还是只有顶级版有？这个 Toyota Safety Sense 啊，它包含了主动式定速巡航、前方重击引擎、自动紧急刹车、远近光灯自动调节等等先进的安全配备。而这些安全配备基本上在同级车款啊都出现了，如果 RAV4 没有是真的说不过去。所以我相信 Toyota RAV4 本地版一定会有这些安全配备。在价格方面我们暂时还不清楚，不过因为政府之前公布了这个经济振兴配套，在2020年6月15日起到2020年12月31日这段期间呢，你购买 CBU 的车型可以获得 50% 减免的一个销售税啊，所以我们相信这个 RAV4 最后的价格可能会有一点点的小惊喜。至于这个惊喜是多少，我们还是需要等待 UNW 公布这个正式售价。
你猜这款车会卖多少钱呢？欢迎你在影片的下方留言跟我们分享哦。根据这个国外统计机构 Focus to Move 的这个数据呢， RAV4 是2019年全球第三好卖的车型，所以你可以看到啊，它在全世界的销量都是很出色，不管是美国、欧洲还是中国，都是卖的这火红非常啊。只是这款车为什么那么迟才引进这个马来西亚市场呢？我们不知道，但是我们相信啊，这个车款引进本地市场之后，会对本地的 C segment SUV 造成一定的影响。不知道你是不是也期待这款车呢？欢迎你在影片的下方留言和我们分享你对这个全新 RAV4 的看法。以上呢就是我们这一期视频的全部内容。喜欢这次的影片，记得哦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我是 Ivan， 我们下一期的节目再见，拜拜。